这一路来到嘉义梅山的月日松林，这个营位的分布非常的好然后宽度啊、长度都很足够，不会有那种脏脏相连的感觉。然后它是采阶梯式的方式的营区分布。今天的天气啊，非常的好啊。OK 啦。就这，我这。还是里面都是水啊，这边死皮。那个一定都有水，对，没晒干。他跟我说他那个都已经晒干了，我说好。他被骗了。对，因为我原本是要带那个木炭来烧。哦。啊，木炭就是修这样就好，不一定要有火。他那个没晒干呢。他就跟我说他晒干了，我就说你都晒干了，我就当然说好啊。你看广告不实。对。木炭的话比较不会有这么多烟，可是你要看用哪一种木炭。你用碳晶，像你朋友那些碳晶，那个就不太有烟了。那我要买碳晶。对，碳晶也比较好晒，因为它是完整，就是很整齐的那种形状，六角形。然后再来就是龙眼木，可是龙眼木太不规则。不然就是买那个，像我这一次买那个泰森兄妹的。它也是都裁切的很整齐。不过泰森兄妹你要在它的官网买，因为官网买会比较多。我选这一次它那一烧的那什么红木还是什么木，它有分，它有分很好烧和不好烧的。对啊。你妈你去看错。我头先在讲起啊。有用火种和有没用火种也是差很多，速度现在根本就不用瓦斯枪去跟它硬拼了。对啊，用火种。就3分钟热度啊。我还不觉得烧。多大了啊？对啊，这样会比较。你先跟礼物拍一张。明白吗？哦，对了。玩火，这是露营当中的一个乐趣，看着火焰的燃烧。我第一座，和你对出门就先听，这是喺怪神啊，怪神啊，怪神啊。这一次买的是泰森兄妹的木头，因为它裁的比较方正，比较好载啦。前一阵子都用龙眼木，龙眼木它就比较不规则。
说什么晒干了，明明一直在吐口水，广告不实Alan。我们放火俱乐部又多了一个啦。好回答哦。然后你这条围巾很可爱。没有，我就再煮冰特别香哦。你们喜欢吃菜？不然你去拿外套没？不然你穿个背心。今天晚餐吃酸菜白肉菇。不然转好了。懒得，哎，这个不错啊，直接用料理包。对，腌好的肉，其实露营简单就好，想吃什么泡面也可以啊，也没有说一定局限要做到什么东西。上次看到人家用生鱼片跟龙虾，哦，我觉得那个实在是太奢华太了。刚了。我就转头就好了。哎，你把你晚上带的棉被拿出来，后面都放到地上了。他超级会吃。哇，被你算。哎妈，大概看到，把那个没有啊，回家用。没有。现在要用。你就乖乖，两个都忙。你就乖乖该上课就上课，该下课就下课。该翘课也可以顺便翘课。今天就翘课啦。晚上气温来到了16度，湿度来到91%。哇，早上是个好天气啊！帐篷上面都是露水。我说该闭这里哦，不是这里哦。